还没放完啊，先拍了，不然来不及。这个是紫红两点剂，我们第一次进啊，小李科。然后我要叫两只高射炮，我看它很大只啊，因为之前就很想叫它啊，买回来玩啊，就是拿一只蟋蟀给它喷水去弹它，把它弹下来让它吃。我还没玩过，想玩玩看。哦，就是这两只是高射炮，然后这个是紫红两点剂，是这样，忙不完了。